大家好，我现在呢在曼谷的斯旺纳普飞机场，等一下大概10点左右就从这里要飞回到北部去了啊，要回青莱了。这次来曼谷办签证，前后20多天啊，怎么说呢？曼谷国际大都会也是，国际上算是著名的一个大城市吧。但是我总是在这里住着，不是那么很喜欢，不是很习惯。我觉得还是回到北部，比较舒服。所以呢，我还是决定就赶紧回去，赶紧回到北部去。今天这个有点阴天呐，好像有的地方有雨啊。我过来的时候就看到有的地方在下雨，但是机场这里好像还没有下雨啊，还没有下雨。大概，中午啊。中午我就到了青莱了，就回到北部了。这一趟来到曼谷来，怎么说呢？应该说是很顺利，但是就是总觉得在这里住有一点不是那么习惯啊，不是那么舒服啊。大都会城市里的生活。有它方便的地方，有好的地方，但是在这里呢，太喧嚣了，气候也不是很好啊，再加上这个车多人多的，去到哪里都是，车，然后天气又比北部又更热，所以呢，还是回去比较好吧，临走了，在这个机场这个候机大厅这里，就。随便拍一下。好吧，再见。